闭嘴！你闭嘴！你闭嘴！你闭嘴！别那么紧张，你能不能别那么多事？哎，你们能不能闭嘴呀？闭嘴呀！闭嘴呀！姐夫是因为你的梦想，才带上这个天堂。我记住，你不要打断我。可是你别说话。你闭嘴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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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别把我当成亲戚，也许我们俩还能成为朋友。哎，shut up！你闭嘴。shut up！闭嘴呀！